从正路分析，美国经济需要重启。现在催谷经济为11月总统大选铺路是从中之重。从阴谋论出发，外资就算要撤离本港，松而封锁中国获得外资流入，也希望高位出货。现时恒生指数市盈率只有 10.5 倍，远低于正常约 11.5 至12倍水平。如由24000点再拉高 10% 是比较理想的。事实上，3月6日因忧虑影响经济，当日高位就是 26,408 点。之后港股跟随外围大跌。5月29日收 22,961 再次跌穿 23,000 整数心理大关。6月初的反弹暂时是作协淡仓，需要再观察美国有何新的招数。所以港股今次反弹 1,300 多点，或者只是为了下一个跌浪做一个高台，而未必是危机已经解除。现时买股要相当小心，有几个重要价位可作减磅的参考。一、恒指250日高低位分别是 29,174 点及 21,139 点。20.386 黄金比率是 24,208 点。周三恒指收高于技术位，但如回调跌穿 24,000 点就要小心升势完结。二、五月期指在24,350至24,600点区间加仓之后回调，现时变成大市反弹阻力，期指接近24,600的沽压将会增加。三、现时恒指引申波幅是 26%， 以期权模型计算一个标准差或约 70% 概率，一个月波幅可达 7.5%。26% 除以12平方根，意味着恒指可由5月29日的 22,961 点弹上 24,684 点。美国鹰派没有再提停止中资概念股在美国上市，或禁止基金经理协助中资公司发债、上市等激烈措施，这对港股有利。总括来说，六月要提防恒指受困于24,208至24,684点。如成功突破的话，才有机会见11倍市盈率约25,300点水平。大方向仍然是针对中国头号 5G 科技公司华为，作重点打击目标，例如包括台湾的台积电由5月21日起没有商务部的许可证，不能向华为提供美国技术，估计120日宽限期即9月中之前，仍未必有其他大动作。9月就要再留意有没有更强力的招数打压中国科技公司的发展。